今天朱老师和小林要带着我们去赶海，是海上的一个岛，我从来没有去过。你有带泳衣吗？你没有，泳衣真没带，我们比较保守。我们就这样下去，来到海里一定要去玩一下。我也好多年没见到海了，是吧？听说那还可以捡到螃蟹，那叫赶海是吧？哇，好期待呀！准备个桶回来，晚上我们可以自己煮一下，煮一下海鲜，真新鲜啊！好期待。咱们先坐船去岛了。好，走吧，出发。完了。现在就到海边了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的打鱼的渔船。这就是码头了，但是我们坐的不是这个船啊，不是这个呀，在前面。我以为我们自己划过去呢。我觉得这里的一景一物让我觉得，在电视上见过。是。而且我们是真正自己去，就是赶海，然后抓那些小螃蟹、小鱼。那太期待了，真的此生第一回啊，实现了我的梦想。咱们马上梦想就实现了，还差一步。好，走吧，离梦想越来越近了。您好，我想问一下，您后面这个桶是干嘛的？主要是什么用途？要在海地啦，要在那个鲍鱼菜啦，就是不要让它沉下去嘛。挂在绳子里。您这个口罩是自制的吧？没有啊，买的啊。买的这样的。是为了吸汗吧？吸汗也不要让它晒，不要让它晒黑嘛。我看看，这个还挺好的。在我们北方啊，这个还可以防止冬天被冻脸。对，是不是？这里会不会下雪？冬天？哇，这么多的虾，这是实现了小虾自由啊！待在这里的人太幸福了，天天有吃不完的虾哈。堆积如山的虾。大哥您好，你们每天都吃这个虾吗？不是我们吃，是鱼吃的。鱼吃的？问鱼的。弄了半天不是人吃的，是鱼吃的，孤陋寡闻了。走吧，看看还有什么新奇的事情。新咸的海风裹着潮气扑过来时，突然觉得很奇妙。东北的豪爽，广州的温润，西北的热忱，竟然在这片陌生的海滩上撞出最温暖的火花。贝壳啊什么的。这个是啥面？方便面。对。这要带点我们西北的拉条面，那更得劲了。对。这时候咱们拌点酱料，醋更好了。这一锅咱们吃不了吧？差不多。的确新鲜。这是我吃过最有营养的泡面。谁又能想到，4个从地图上不同角落来的人，会在这个谁也不熟悉的海边，踩着同一片潮水，把彼此的狼狈与惊喜都尽收眼底。没有想到在大海上居然有太阳能发电，太震惊了。海水退了又涨，就像我们凑到一起的缘分，看似偶然，却在相互搭把手的瞬间，在相视一笑的默契里扎了根。不管有没有摸到鱼，有没有摸到虾，就觉得很兴奋。风里飘着海的味道，也飘着我们的笑。此刻突然懂了，所谓友谊长存，大概就是不管来自哪片土地，不管将来回到哪个城市，只要想起那片海，想起身边几个吵吵闹闹的人，就知道有些牵挂早在潮起潮落间已经刻进了时光里。愿下次赶海能凑齐这桌南北大杂烩，愿我们的友谊比这海岸线还长。